我与阁下无冤无仇，为何要杀我？你知道的太多了。你知道什么东西概率为零吗？老板主动涨工资的概率为零。你男朋友有概率为零。老大，你又捉弄我！我的作业你为什么不按时完成？自己的事情自己做。啊？哥哥，为什么大家都说爱笑的女生运气不会差呀？因为运气差的女生笑不出来。您好，一共消费2400。哎呀，现金不够了，我刷卡吧。不好意思，本店没有 POS 机，不能刷卡。没事儿，我来吧。哎呀，本来说好今天我请客的，没关系，我有。又让你破费，多不好意思啊。POS 机。